箴言和合本第5章1至23節。我兒，要留心我智慧的話語，側耳聽我聰明的言辭，為要使你謹守謀略，嘴唇保存知識。因為淫婦的嘴滴下蜂蜜，她的口比油更滑，至終卻苦似茵蔯，快如兩刃的刀。她的腳下入死地，她腳步踏住陰間，以致她找不着生命平坦的道。她的路變遷不定，自己還不知道。眾子啊，現在要聽從我，不可離棄我口中的話。你所行的道要離他遠，不可就近他的房門，恐怕將你的尊榮給別人，將你的歲月給殘忍的人，恐怕外人滿得你的力量。你勞碌得來的，歸入外人的家，終久，你皮肉和身體燒毀，你就悲嘆，說：我怎麼恨惡訓誨，心中藐視責備，也不聽從我師傅的話，又不側耳聽那教訓我的人。我在聖會裏，幾乎落在諸般惡中。你要喝自己池中的水，飲自己井裏的活水。你的泉源豈可將日在外？你的河水豈可留在街上？唯獨歸你一人，不可與外人同用。要使你的泉源蒙福，要喜悅你幼年所娶的妻。她如可愛的優鹿，可喜的母鹿，願她的胸懷使你時時知足，她的愛情使你常常戀慕。我兒，你為何戀慕淫婦？為何抱愛女的胸懷？因為人所行的道都在耶和華眼前，他也修平人一切的路。惡人必被自己的罪孽捉住，他必被自己的罪惡如繩索纏繞。他因不受訓誨就必死亡，又因愚昧過甚，必走差了路。